这边小单车出问题了，骑起来老是咯吱咯吱的响，而且龙头它是转不过去了，有时候会转弯的时候左边或者右边转，它会很卡。我们得找一个店去修一下。现在地图上找一家单车维修店过去看一下吧。骑了3个月的小单车，轮子就坏了，龙头坏了，龙头前面的那个滚珠不行了，现在也得更换。这现在厂家的质量太水了。用了3个月的盘就磨成这个样子了，稀巴烂了。师傅，你这钢丝可以调这个轮子变形吗？哇，这个你用手调一下就可以了。现在这龙头也不响了，之前骑的老是咯吱咯吱响，录视频都录的那个骑单车的声音都有。刹车也好紧了，这个蛮好的。师傅修车水平很高啊，轮子都领正了，之前都有点歪。很爽，现在骑起来觉得很舒服了。这个小单车虽然不怎么值钱，买的时候190多块钱买的，但是它跟我骑遍了湖南49个城市了，后面一大半的城市还要靠它，所以它也是立下了汗马功劳，一定要好好对待它。好了，我们这期视频到这里。